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使幽灵 Yaki， 今天要来玩 Light Chapter 3黄金色的怪盗。然后我们上一次，等一下，忘记了怎么操作。上一次我们的开场结束了嘛，然后有这个新的小女孩，他们自己梯队的小女孩，还没跟她讲话哎。艾瑞小姐，没错，我是 Iris Ashberry 系，我是 Evina， 这位是Sid。Iris 小姐是龙吧？有什么样的能力呢？听了可别吓到哦。我是使用能力后，在我眼前的东西，不管是什么都知道的龙视野。讲起好饶舌啊。都有一名男哦。让你们见识，实际见识比较快。请稍等我一下。哇，好惊人的表情。就像是猫在发威呢。给我等一下，真是没礼貌。很好，分析完了。哟，那边的小姐，名字是 Evina， 身高98公分，而且是这以谎言为主要养分，能够将其吞食入肚的龙。哇，好厉害，答对了。第二是隔壁没礼貌的家伙，名字是特奥巴多·里奥赫兹，身高170公分。奇怪，跟刚才自报姓名的名字和态度完全不同吗？连那种事也知道吗？警戒队的真的竟是一些麻烦的家伙呢。再说，看的样子还是个小鬼吧？怎么会让这种小屁孩当部队的队长啊？别把人当傻瓜，我已经活了9年了。什么嘛，还在那种程度吗？是我的一半以下。5、6、7、8，有9个我。特奥巴多，平常是假期时，每到不同的城镇便会改变容貌和名字。三天前吃的东西是无名草。草。只是搞错能吃的草罢了，他们长太像了。就算是这样，草也太……不过你的财产有6，喂，够了。你有钱嘛？你明明说因为没钱所以不可以吃可丽饼。喂，可恶！别说对的事啊，鸟头。鸟头是在说我吗？真的是一个没礼貌的家伙，跟 Brett 大人说的如出一辙，讨厌，走开。那家伙说我什么了？没错，我想想，像是诈欺师、傲慢、萝莉控之类的。萝莉控，当我是什么人啊？虽然我也有想过会有那么过分的人类存在，现在这个场合看到本人，让我清清楚楚的了解了。啊，讨厌，快点走开了。能分析对方的龙吗？真的有各式各样的龙在呢。马上就要10点了，问问黄金秘宝的事，一边等着吧。黄金的秘宝好吃吗？大概不是食物吧。啊，他真的那样想吗？好，他站到旁边了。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有什么事吗？不是的。我是希望能够慎重地欣赏一下那被称之为黄金秘宝的真物。这样啊，那么就让我在什么？我在此为您诉说一件轶事吧。哇，温度闪亮晶晶，闪闪发光。是吧是吧？虽然似乎是相当久远年代所制造出来的，然而无法感受到光阴流逝的这光辉。在这黄金城里，有着许多无法计量的传闻，流传着百年、几百年历史的。卖掉的话能值多少钱呢？可以吃很多甜甜圈吗？是啊，大概一天吃10个，一辈子都不愁食物的程度吧。说不定当寻宝猎人的话，反而能够赚得更多啊！完全没在听人家解释了。你是说要转职吗？不，没有要做那种档事，还是享受赚钱的感觉比较好。接下来就是高潮了，事不宜迟，让我将这个黄金的秘宝
十点了，钟声。哎呀，也就是说十点了，哼哼。不过现目前还没有任何的意。嗯，停电了，有没有回事？嗯，为什么大家都跌跌撞撞的？对了，对人类来说，现在是一片漆黑。好痛！喂，刚才是 Effie 吧？我站在这里，别打我屁股。嗯，刚才有人影，是那边吗？呀！宝物，没事吗？嗯，真的呢，该怎么说呢？偶然的停电吗？可是那边的我也好好的检查过了路线路，停电线路检查。是的。艾菲，刚刚有谎言的味道吗？不过我想是因为人很多的关系，因为太小了没有办法成型。啊 ？Enos。右边那个男人在自言自语的说：“停电线路检查。”那家伙在思考过去的事，是不会说出口的。在预测接下来会如何做、要做什么的时候，才会像那样自言自语。为什么你会知道？以前有稍微跟他相处过，从头到尾的，只是谎言还没成型。在表示他不觉得说谎有罪恶感了吗？还是说他只是因为时间的改变、时间的经过而改变了个性吗？试着问问他吧。好，没事吗？你的脸色还是很难看啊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的检查应该没有不完备吧？停电线路检查。检查之后你做了什么？当我把保全系统等等的清电检查都逐一完毕之后，我就来到这里了。你一直待在这里吗？不，因为我有人权恐惧症发作，所以有离开这里一次，到窗边往外眺望。这件事你也知道的吧？是的。你跟我是在哪里？你跟我在那里是第一次见面，对吧？什么？是啊，那个时候是第一次见面的。真的吗？你在恨我吗？我不需要仇恨今天初次见面的人什么的吧？Effie。这次的怪物有手熟呢。我不恨你。小谎言出现啦，攻击。怎么了？那个，因为跟平常的味道有点不一样，为什么呢？是吗？你知道龙吗？当然。有着与人类相似的容貌，并拥有某种魔法般的能力。正是如此，这孩子是龙，能力极为化谎言为形体，并吃掉它们。也就是说，先前你的发言是说谎的。哎呀，真厉害呢。虽然我有听说过，但果然还是亲眼见过比较容易明白呢。不过太好了，跟我预测的差不多。如果有些偏差的话，我不得不做一些进一步的调整呢。你到底是谁？你不是 Enos。这可真失礼，延误自我介绍了呢。他就是怪盗。叶安。初次见面的人们，初次见面，大家好。虽然我没有名字，但因为被称呼 Butterfly， 请务必以此称呼在下。怪盗 Butterfly， 伊诺先生本人呢？所以他不是红色头发的，有呆毛啊，
他还活着，不必担心，在某个地方呢。那就来做个快速完结吧。呀，刚才那是什么声音？那么后会有期，大哥。啊，碎掉了。哎，一个瞬间，大家都打趴了。啊，宝物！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的黄金蛋！各位，请冷静下来。在能确认大家的安全之前，请勿离开这个大厅。头好痛。没事吧，艾菲？这个黑泥般的东西，难道是？大概是谎言，虽然还没有成型，这样我没有办法吃。我都说话，那个谈话声，那是小谎言的那个吗？至今为止，成型的谎言，偶尔依附在人类上，但这次全部变为泥一般。之前的怪物，看这个黏糊糊的小姐是那边的小姐做的。没错，是她的能力，但。现在这种情况是第一次啊！我来分析一下，能出去外面吗？如果入口处被粘满的话，或许出不去吧。能帮我调查一下吗？因为我必须顾着这里的人们。走了，艾菲。嗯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喵喵喵！看一下。欸，可以踩在上面呢，好恶心哦！好像食物都被砸烂了，浪费，都不能跟他们讲话，是不是？他们都过于惊吓，没有办法讲话了呢。我们看一下到外面，哎呦，门被粘住了，你能让他们剥落吗？不行的，黏哒哒的我不能吃。连窗户也被黏满了，姑且回去向他报告吧。我们看一下上面的女仆有没有怎样好了。不是这边，不能去找女仆小姐吗？真的都不讲话。外面已经有其他调查部队的队员抵达了，但是他们找不到地方进来。是吗？从里面也没看见可以出去的地方呢。怎么会？我再继续稍微分析一下下。威伯先生，有其他通往外面的道路吗？是啊，今晚的屋顶是开放着的。屋顶吗？了解了。虽然又要拜托您了，可以请您前往屋顶确认吗？在场的紧急队只有我一个，因为是紧急事态，我也会试着联络尼尔大人的。那个像怪物般的东西会攻击人类吗？小只的至今为止没有攻击过人，出现了也不要紧吧。若是平时的话，怪物受到了除了我们以外的攻击，好像不怎么有效。小心一点啊！我会继续分析，如果有发现可以进出的地方，会告诉你们的。拜托你们了。别太过沮丧了，目前在场的人们所能依靠的只有你了。是的。好，振作起来了呢，那我们去屋顶看看嘛，终于可以去上面了呢。女仆小姐，哎呀，奇怪，怎么了？这楼梯刚刚才上去过，已经变黏哒哒了呢。看来不能回去了吗？妈，总之先去屋顶吧。哎呀，辣乎乎的。我们，哎呦，好恶心哦，好可怜哦。哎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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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太痛了吧？黏哒哒的，我出不了。所以那个可以一直刷来赚钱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一下我们有什么道具好了，什么都没有。可是所以这样就，哎呦，吓死我！不是很想打哎呦！
看来没有办法前进了，连大大滑溜溜都。不过我想这些是出自某个人的谎言，如果吃掉谎言的本体的话，说不定能够通过这里。是吗？那么来找找那个大圆头吧。我已经走偏了吧？门是可以开吗？哎呦，好温馨哦！有什么东西？得到了巧克力泡芙，从垃圾桶里面捡出来的。哎，女仆们，搞什么？可是，等等，所以说，哇，这个房间，哎呦，桌子，好吧，锁住了呢，看有没有钥匙在垃圾桶里面。哎，锯齿刀跟小小的甜甜圈，这个应该是装备没错了吧？锯齿刀跟小小的，都没有翘胡子眼镜墙呢，好不？可以睡觉觉吗？要休息吗？不要好了，先不要好了。还是我们存档。好，然后我们睡一觉看看，看会怎样？血回满吗？有哎，睡觉可以回满血，太棒了，学到一招了，很好。我还有点想说，会不会因为就是睡觉而导致是就是会获得成就，怠惰的那个侦探之类的？有什么东西？传说之刀跟传说的饼干，再也不怕这些小恶魔啦。也成就解除最强装备，塞克诺索比。哦，超强的，我就不能带骗子了。传说的饼干，然后我们可以再不行。哦吼吼，这个一定要存档。有什么东西？大骗子跟龙的斗气，好，装备，太棒了，我们这一次超强的。哦，不行，不能装备骗子。龙的斗气还可以再放，好，赞。哇，捡到超多东西嘞，好爽啊！可是还没有看到那个本体耶。这个门是开的耶，黏哒哒的，所以不能去。啊，上面不能去，下面不能去，谁才是本体啊？这个眼镜还是让我很不舒服。还是我要看窗户，我们还没有调查窗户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下窗户好了。真恶心啊，但是是用谎言做的，有着那个气味。那么只要吃掉这个家伙的话，那边楼梯就能恢复畅通了呢。这个也不是完整的形态，大概是某人的谎言。我觉得得从撒谎的本人再引出更多能够成型的东西才行。哦，艾比讲变得好聪明了呢。而且，卡哇伊耐心。妈，这次也有点同情你了。所以我们要去找一个人，是不是？要去引出更多的谎言？是那个吗？这边就女仆小姐嘞。所以说就是你吧，私底下跟主人眉来眼去的。哈，你这在诋毁我吗？这样的话，这家伙也是，我可是都听到了。你在说什么？不要诬赖我。那个吵架是不好的哦。说这种话的你才是最可疑的吧？对啊，你这个矫情做作的贱人，什么那种低级的称呼，脚感，人体模特，矫情做作。那个不好意思。好，我先说好了，我的脚可是确实有的。是啊，我也刚刚觉得耳鸣了，却不知什么时候就变成这样了。都是因为这些，我明明想装坏你的脸，却做不了，现在感到很烦躁啊。嗨，我能请问发生了什么事吗？有传闻说，现在有个女仆跟我们的主人 Wilbur 大人有着主仆以上的关系，该说是传闻吗？我们在争说这个人到底是谁，但是毫无头绪。你怎么确定真的有那位与主人关系很好的女仆存在？
是的，谣言好像传遍到了其他佣人，但是看来没有人知道明确是谁。反正就是你吧？怎么会？话说你才可疑。说的没错，你总是装作若无其事的态度，背里却干着这样的勾当。你说什么？怎么办？是他们其中的某人，也就是说有人撒了谎，所以那个眼球的谎言，什么？所以那个眼球的谎言就会是他们中其中某个人所撒的谎，所以那个眼球是怪物哦。我一直以为是一个窗户，然后那个是月球，那个是月亮，然后嘿是罪恶感还是愧疚感？如果有什么事物的话，应该会产生反应，化为怪物的。一个一个问，这是问女仆吗？刚不是问过了娘？